曲的名称是 Calculate Love。 这个翻译是叫什么？计算爱，对不对？那所以想要带给观众什么样的感觉？它就是一个从女生的角度出发，然后想要表达我对于一个自己爱慕的人，我想要追求他的心情。所以是女生追男生。戴颖的单曲作品真的会让人家觉得哇，打从心底微笑，一个恋爱氛围，然后缤纷 K-pop 的感觉，所以我自己也非常非常喜欢。大家好，我辣晴。现在呢，我人在香格里拉远东国际大饭店。今天为什么会在这里呢？因为今天是个大日子，就是戴颖的单曲首发日。哇，真的超级为他开心，戴颖要发单曲了，而且是全新单曲，非常非常期待。我们直接进去了，走。竟然宴会厅了，我这是我第一次看到单曲发布会是在宴会厅里，而且是饭店宴会厅里，真的非常高级。那因为呢，我是第一个进来的女孩，可以算女孩吧，我是第一个进来的女孩呢，所以我一个人就先在这边等待。那等一下戴颖就要来彩排咯。那我觉得很幸运的是，因为我第一个来，所以我刚刚抢先看了戴颖新单曲的 MV 影片。哇，因为出来我其实有点感动，就是会不自觉的让人家打从心底微笑，然后笑着看完。因为我跟戴颖也认识10年了，哦，现在我刚看完，我觉得感动。OK， 趁着戴颖现在正在彩排呢，也来跟大家说一下，这一次戴颖的新单曲有很多亮点哦。他这一次的单曲作品啊，是由韩国 K-pop 流行团队制作的，耗资超过3亿韩元，从平面视觉、音乐、MV 拍摄都是由韩国制作，然后由香港环球音乐全球发行，还有我们台湾知名作曲人林李慧来作曲。今天啊，不只有乐天女孩会来到现场来为我们戴颖支持，还有这一次制作戴颖单曲 Calculate Love 的制作人 Kevin D， 还有他们的制作团队，南韩最正啦啦队队长朴奇良，更有韩国的歌手来为我们戴颖支持，真的非常期待。等一下的发布会就要开始了，还有一点时间，我们来找戴颖聊聊他这一次单曲的感想。欢迎我们戴颖。你知道吗？我一来的时候抢先听了你的单曲，对，我听了超感动耶。真的吗？因为我一开始会以为是只有中文，结果是全英文加韩文耶。我想问这支单曲你筹备了多久？我其实从去年开始就偷偷在上课了，但我都不敢跟大家讲。所以有一阵子我们常常看到戴颖一直在韩国，就是为了这件事情。对，就是要特地飞到韩国去给音乐老师上课，跟舞蹈老师上课这样。哇，而且我听说这一次的制作方是韩国娱乐公司是吗？而且花了数亿韩元，不惜重本呢。你在制作这单曲的过程中，你遇到最大的困难是什么？就是韩文。真的假的？舞蹈就是舞蹈简单 OK， 然后唱歌可以练，但是韩文我在需要一点语言天分。我问了超多老师，就是他们也是一直不停的纠正我发音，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的发音真的他们都会笑我。就可能很可爱吧，像多慧刚才在讲中文，我们也觉得很可爱。那同理，当我们切换别的语言的时候，别的也觉得我们可爱，对吧？对吧？因为我们语言不通嘛，我到了当地是可以用英文沟通，但是其他比较不会英文的时候，我们就会开始比手画脚啊，或者是用仅有的一些词汇来告诉他，反正有办法传达就 OK，也是蛮有趣的。这支单曲的名称是 Calculate Love。这个翻译是叫什么？计算爱，对不对？所以想要带给观众什么样的感觉？它就是一个从女生的角度出发，然后想要表达我对于一个自己爱慕的人，我想要追求他的心情。所以是女生追男生？对。所以歌曲叫计算爱的原因，就是因为我要在计算。就是我要想说，
同伴，你一定会在心里想说，他会不会开始盘算？对，他会喜欢我吗？我明天应该要怎么样穿呢？然后就是一直想想办法可以追得到他，这样就是表达一个这种心情。然后歌曲也是比较偏清新，可是又带蛮有自信的感觉，是就是鼓励大家勇敢追爱，勇敢追爱。有，其实我看了片段，我觉得整个画面非常的缤纷可爱，然后我看了我会默默的露出微笑。我觉得刚刚看的时候，我自己是觉得很感动，然后我喉咙就在缩起来，然后我就想说，天哪，怎么这么感动？就是一份那种因为自己的好朋友，十年的好朋友，然后终于站上这舞台出单曲，重点是不惜重本，树叶还远，不是开玩笑。我真的觉得很感动，跳那个，一定，我已经会了，我已经会了。我已经学会了，看了一下就会了，非常的可爱，大家真的可以期待一下。戴莹的单曲什么时候首发呢？首发会在9月6号的午夜12点就会在全球上线啦。耶！那 MV 的话会在我个人 YT 频道林戴莹上面，晚上8点钟，期待期待，晚上8点钟大家一起来看一下戴莹的 MV 影片哦。欢迎我们普奇良，大家好。南韩最正啦啦队女神就在我旁边呢，我是韩国啦啦队，非常正。而且她在还没有来我们台湾的时候，其实我就偷偷关注她，也爆，哦，cute，哦，谢谢，我被称赞，好开心哦。你跟戴莹认识多久了？6年了、当时是怎么认识的？저희가그때라미고몽키스라미고몽키스초대를받아서한국의치어리더문화를같이대만치어리더랑함께하러왔었는데그때인연이돼가지고한국에놀러올때마다만나는친구사이가됐어요好，我来跟大家解释一下，就是呢，有些观众朋友可能不知道，在2018年、2019年的时候，其实普吉亮就已经来到我们台湾喽。他们当时是来参加我们台湾 LAMIGO 的韩国辣年糕趴，所以我也是那时候第一次看到他本人，非常的高，非常的漂亮，漂亮，漂亮也不打，漂亮漂亮，那时候就对他的印象非常深刻。你还记得桃园战士怎么跳吗？战士战士啊，桃园。어다인어이번앨범을준비하면서고생도많이했을텐데이렇게좋은분들과만나가지고이렇게멋진앨범이나온오늘쇼케이스날제일빛나길바라고앞으로도꽃길만걷길바랄게요다인화이팅화이팅 와第一次看到单曲首发，还有巴菲可以吃，而且超多品相的。戴莹单曲发布会要开始了。现在人在戴莹单曲发表会现场，今天是我们第一次看到他的那个 MV 的首播，是真的非常惊讶，打从内心觉得天哪，他是超棒的，因为他一直以来都是一个就是比较默默努力了，对对对，可以这么 说。然后这次对他来说就是真的是很大的突破，然后甚至刚刚我们在台上的时候，我真的是有就是一直在很感动的，眼角都湿湿的。我今天看到抢先看 MV 之后，我就觉得怎么可以有办法做得这么完整？是，我还以为他要在韩国出道。前几天看他的那个先抢先看，我就已经非常期待了，因为听光听前奏跟他那个整个妆法跟 MV 整个感觉就是真的超韩。是，果不其然，他的歌里面基本没有中文，都是韩文跟英文，我觉得整个超适合当那种韩国偶像剧的片头，你有觉得？有，很有恋爱的氛围，超棒的，很替戴莹开心啊。为我们的戴莹献上祝福。
到，很像在电视上看到韩国巨星 MV 的那种感觉。相信他真的是花了很多的时间。你要出单曲这件事情，他很久很久以前有跟我聊过这件事情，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哇，很有勇气，因为其实我觉得我们往表演这一条路上的很多人都有抱持着一个梦想，但是你只要愿意去尝试，就有可能。像现在他达成了。因为我自己发过一张单曲，所以其实我自己知道，就是要很努力的去呈现一张单曲，其实是非常辛苦跟困难的。就从你歌曲的制作啊，然后到完成之后录音完成，然后到我 spotlight 来了，谢谢。到编舞，然后 MV 拍摄，其实他要花很多精神体力。所以我觉得，其实我蛮佩服的，就是戴莹可以就是一直朝自己的目标去前进，因为从以前认识的他，认识十年嘛。就是属于那种很默默的人，就是有苦不会说，就什么事情都放心的，然后是难过也不讲，受伤了也不讲，身体不好不舒服了也不说，就是等到我们发现他瘦骨如柴的时候，才发现说原来你已经经历一段那么辛苦的时间。然后也是一样，一直到现在，我们就是在球场上看到他，都是那种就是依然是光鲜亮丽的为球队应援。是你也不知道说他其实中间花了很多的时间，就是还出国集训啊，没错，然后还要上课，啊，要哭了，其实还要上课学习，就是你只是想要让别人看到更好的自己，所以我觉得有这样的毅力，然后愿意为自己、为大家努力做出一张这样的作品，其实是非常感动，而且非常让人钦佩的，没错，值得鼓励。对，所以我这边也要祝福。虽然我呢是没有办法请到韩国团队，没事，厉害的单曲，我希望戴莹也可以有好的成绩，有好的发展，是走花路，你知道韩国就是走花路啊，希望你的花路可以越走越顺利，没错，然后好好的发光发亮，成为乐天之光，加油，没错，加油。OK， 戴莹的单曲发布会成功圆满结束。今天来到这边，我真的还蛮意外的，因为我第一次看到单曲发布会是在饭店里面，然后又有宝贝可以吃，非常非常的不同。我跟戴莹不只是认识十年之久，我们也是乐天女孩二代女孩。那二代女孩就是有我、有戴莹、有林淡，只剩下我们三个。说真的，一路这样走过来，我们也是互相扶持到了现在。看到戴莹的单曲作品，真的会让人家觉得哇，打从心底微笑，一个恋爱氛围，然后缤纷 K-pop 的感觉，所以我自己也非常非常喜欢，而且舞蹈动作也超可爱的哦，记忆点还蛮足的，所以我刚刚看了两遍之后，会了会了会了，非常好记。之后呢，大家也可以一起跳起来，恭喜戴莹圆满成功，替你开心。今天晚上9月6号8点就可以到戴莹的 YouTube 看到影片咯，首播晚上8点看我们戴莹的首播，耶，开心，谢谢小青，祝你赶快突破100万，爱你爱你。好啦，那我们就要跟大家说再见咯，好，我们下一次影片见咯，拜拜。恭喜戴莹，戴莹单曲成功，祝戴莹的单曲大卖，哈 Q Baby No大卖，戴莹单曲大卖，咔咔咔咔咔咔咔，祝戴莹单曲大卖，祝福戴莹单曲大卖，商演接不完，大红大紫站上跨年舞台，祝戴莹单曲大卖突破100万。